花果山已经没了，那里的天空一片黑暗，根本就没有晚霞。别再跟我说这里是花果山，我现在连看晚霞的地方都找不到。我们都错了，没有天庭允许，种子是不会开花的。 一定要留在这儿，守护我们的星河。我想守护的只有你。我让你们经历这一切，就是要你们明白，你们什么都改变不了。你想为花果山复仇，击败众神，你做到了吗？ 我不像你，可以一个人孤独地活着。这是你的天命，不是我的天命。就算再花3000年、3万年，我也不会认输的。你输我了！你们明明知道什么也改变不了。 为什么一个个还要来送死？我来过，我战斗过，我不在乎结局。老子的名字叫做孙悟空。